哪怕你不要我，我还是你家的鬼，就离了我还跟你家姓，还要孝敬你的父母，这才是最大的赢家。就是我先把我的问题放一边，因为我听你刚刚跟上一个女生说女人是水，但是我也有一个疑问，就是人都是慕强的，那男性应该也比较慕强吧？虽然说女性温柔点是挺好的，但是如果一味的温柔的话，就是男人不是也应该会有那种征服欲，就是说会比较喜欢比较强势的女性吗？你讲的都没有错，我不否认，男性也有慕强的心理，但是呢，女性的女性的柔一定是建立在她具备这个能力。如果这个男性他属于事业型的，他需要我们在家里守后院 ，OK， 我就守后院，我在后面去支持你。这个男的他如果会赚钱，他的事业也很强，他需要我是什么角色，我就是什么角色。因为女人她只要经营好这个男人，什么都好了。如果你跟他反着来，没有好结果的，因为你跟他的思想是背道而驰。因为男性尤其有事业心的男人，他在外面他是很累的，他的累不是体力上，而是他的精神上。如果回到家你没有给他提供精神上的一些安慰，他也很疲劳的，所以这种叫不可持续性。那如果你今天选择了一个男的，他这个男的就是普普通通上班的 OK， 你也不需要跟他杠，因为他是普通他无欲无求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相对的不要去跟他争。那慕强谁都有慕强的心理，因为我也有慕强心，慕强心理是我在你身上我要得到什么东西，这样说能听懂哈？明白。但是你说第一种，如果这个男生他本身事业很厉害，然后我在家里给他做一个就是这个样子比较温柔的，然后承托他一切情绪的角色，但如果这样久了之后他觉得没有任何挑战性，他会不会想在外面就是想找那种更有征服欲的那种角色？你这个问题问得太好了，我再跟你讲一个最牛的，新闻上有看过这一段，我就做过一个分析。苹果的创始人知道是谁哈？乔布斯。对，他第一任妻子是生过一个孩子的，他后来走的时候都没给管他了。第二任妻子是一个人走了，但是这两个妻子他都其实也很优秀，真的很优秀。为什么？因为前两个妻子不管是颜值上还是学历上还是个人能力上都相当高，对于我们来说是不是他属于很高端的人物？没错吧？一个人讲我们未必就相信他的，但两个人都讲老乔有问题，他说你这个人精神不正常，懂了吗？好了，这两个人老乔都没管。第三个是谁？第三个就是他走了以后把所有的资产全部给了第三个。他这里面有一句话讲得很好，就这我现在的太太让我下班就想回家，哪里都不想去，提供了他的舒适。第三个他也才华是相当高的，段位也异常高，他会因为老乔的性格来去经营你，这就顶级的。就是说女孩子男孩子我们因人而异，当你的条件 OK 的时候，我以你的性格来服务你，我们不就谈不上服务，服务可能低端了，实际上本质上就是服务。但是我会担心，比如说他会不会就是上头，就是外面的女生可能又让他有征服欲，然后又好，他会不会？这里面我跟你讲个更深的案例哈。曹老板在中年时期，这个在抖音上是有采访的，很多人只看表面的意思，表面意思采访的时候就是说，当时说曹老板外面有一个了，这外面一个呢，然后呢，他现在跟他原配就产生了离异的念头。他老婆是有大德的人，这真的是顶级智慧。什么叫大德？他老婆就说了，他说我什么都不要，按正常是平分的，他什么都不要，你只给我一套房子就可以了，我一个农妇，我什么都不要求，我只要有个地方住就可以了，这是他唯一的诉求。他就因为这句话，然后呢，老曹放弃了。他为什么放弃？